加二，然后加这个好了。好，来，我们去一趟暗影神殿，该补充的补充一下。重点是这一个卷轴，哎，这边要带个圣洁之光，哇，超贵的，哇，好贵哦！我买个十张好了，我十张可能还不够哦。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二十张，哇，好贵哦！我试试看而已啊，说不定待会进去根本就不会被人家弄到也是很有可能的事，因为120120基本上是不用买。我之前去测过啊，一楼的话大概是110左右就可以安全存在了。好，来看一下暗影神殿现在是这样子，他这边有写哦，暗影神殿阿里没有下，反正他开放时间就是0点到8点了哦。来，然后进去的话，他这边有写怪物死亡惩罚。大怪物死亡惩罚存在，这个翻译的好像怪怪的。好，来，我们进去了，进去了，进去了。好，然后开始射。我们慢慢射啊，慢慢射。我现在魔防，我防御又多二了哦，所以是126、124哦。现在的防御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是刻意去调整这个魔防装啦，刻意去调整出魔防装，所以一楼的话基本上没问题。他会中木乃伊，但是一楼不明显。一楼的话，如果你的魔防低于100的话，很会中，哦，很会中。那二楼的话，基本上更高。三楼是最夸张的，三楼你可能一上楼就被木了，好，你打一只怪就被木了，这个是有可能的。被木到也不会死，等一下我上楼你就知道被木到会不会死。他被木到一次是10秒钟，你就知道会不会死。我们等一下上三楼再来讲这个结果。他的楼层的强度是这样，低楼层是最难、最简单的。中楼层二楼嘛，二楼难度普通，高楼层的话就是最高最强难度的哈。一楼大家不明显，对不对？好 ，OK， 我们去二楼。结果刚才弯刀亏耶，我说去二楼就刚好飞到二楼。好来啊，二楼，我们现在随便打一只怪。好，这边怪一只17万多，相较于刚才楼下是11万多，将近12万，这边的话是17万。来。说这个不会痛，来，你看有没有这一楼强度明显比刚才高很多吧？没有主动怪这点是不用太担心，对，只怕回家睡觉而已啦。说真的，只怕回家睡觉，要不然基本上是不用担心。如果你够强的话，你看一下我现在的这个 HP 啊，他打一下可能是要扣我100滴的血啊，哦，光是这一楼哦，124、80级在这里也不会被 O 欸，好。哎，不对，中了，哦，中了，好，那我现在必须消掉。哎，又中了，也太会那个了吧，太会中了吧。好，来哦，刚才说被打不会怎样的，来看一下，石化准备来哦，四秒、三秒、两秒、一秒，好，站住。OK， 开始被打，不能喝水，好，没有办法喝水。964、889、777，好，来你看，好，然后 OK 解了，十秒钟啊。他已经吃了我大概400左右的血啊。好，那如果你没有再把他打死的话，他可能又会再石化你第二次啊，那个就超痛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是二楼已经够明显了，我光这样子他算是命中我的那个几率也算蛮高了。我们等一下去三楼。好，来了，开练哦，来开始。这边我就不装逼了，我就直接开始打这个怪，来被硬掉了，血是2000，来你看一下哦，这个扣的非常快，我觉得我等一下会死掉。3210，好，我被硬掉了，一次打一下是100-200滴，你看我的血，注意看左上角，有没有？1秒、2秒，我血剩下890啊，我靠，33万的经验，然后必须要冒这么大的这个险。这个是不是课长在练的图？你看我光不我不被石化也要死掉了。好，那等一下死掉没关系，我会故意死掉一次。我先挑战看看哦。哦，解掉。好，必须要解了，必须要解。哇，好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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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再2下我就死了。最后一下，拜拜。啊，要下课了，要下课了。
拼了拼了，解掉！我差一点，不，拜托拜托！哇，现在靠吸血鬼真哇死掉了。OK， 哎、欸，这次死掉就没有中他所谓的那个死亡效果，这个就没有中。他如果有中的话，这边会变成掉 5.3%。好啊，因为那个死亡效果它是几率的啦，不是每次都会有，所以这样的话我就死掉嘛。好，死掉回村没关系，我们就去找这个 NPC 哈、哦，处理处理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总结一下刚才所做的一些测试，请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。一楼的话，最低的 MR 需求100，然后推荐的话是120。那如果是二楼的话，推荐是150。三楼推荐要到200，因为越往高楼层的地方，它的难度会越高。好，当然相对来说经验值也会更高，所以对于这个你自己的装备、你的机体来说，它的要求也就更高。好，那以上呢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跟分享。我是小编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